你是不是觉得得到新冠肺炎就有无敌星星了？错，长新冠很可能等着你。各位养生高手，大家好，今天就要来跟大家介绍什么是长新冠，以及哪些人容易得到，以及中医可以有什么相对应的方式。长新冠指的是得到新冠肺炎的3个月内，大概有2个月的时间，它会有一些症状，而且这些症状没有办法用其他的病因来解释。那到底包含什么症状？根据研究认为，这个症状多到可能是有200多个，所以你去看门诊，觉得前面这病人怎么是在跟医生谈恋爱了？不是，他可能是长新冠症状太多。那我们就从头到脚来讲一遍。首先是脑的部分，很多人会有一个脑雾的现象，也就是说他脑袋好像进水，记得不太清楚。以前开会不用用会议记录，或者是去菜市场买菜，很快就可以买到。现在去菜市场买菜怎么样？他常常就是要记东记西有时候又忘记带那张单子。那除此之外，再来是讲到心脏，有些人他会有一个胸痛或者是心悸的现象。那有些人有可能是心痛因为他没有买到这个防疫保单，觉得很生气。那肺部则会有一个喘咳的现象。那有些人他会有肾脏功能受影响。那另外呢，在这个血管的部分，有些人容易是有一个血栓的现象，所以也是蛮严重的。比较常见的是什么？就包含很多人会有一个疲倦的现象。那另外就是常常有些人他会有一个肌肉疼痛的状况。那另外甚至有些人会有掉头发真希望我这个头发是新冠的后遗症，而不是强烈的爸爸秃头病毒。那你会问我说，为什么会这样子？为什么会有后遗症？其实这就是因为我们新冠病毒会跟我们身体内的这个 ACE2 receptor 做结合。那这个 receptor 在很多地方都有，包含呼吸道最多那全身的很多器官都有。这个 receptor 就像你们家的门锁一样，这个坏人去你们家一定是每个门锁都会撬开，然后偷走东西，所以全身它就有一个发炎的反应，以及留下来的这些后遗症。那你会说，那这个发生率大概多少呢？基本上大概每5个人就有1个人，所以这也算蛮长的你想想看，去开车的时候，司机就很有可能脑雾不晓得要把你载去哪里。那如果长辈65岁以上，是每4个人就有1个人会有这样的现象。那长辈怎么办？如果去打麻将，就看谁脑雾，就把他的钱都赢过来就对了。到底哪些人会容易这样子呢？基本上，现在的研究是莫衷一是。那高医师给大家看几个研究的结果做一个参考。有一个研究认为说，如果在染疫的初期有5个以上的症状，他后面得到长新冠的机会是别人的4倍。我把它称呼叫做我有事法则啦。那其中又有5个是特别有预测性的，就包含什么？就包含你会疲倦、头痛、肌肉酸痛、喘以及声音沙哑。所以你赶快看一下你有没有这样子。那此外还有哪一些人是危险因子？就包含年纪大的、肥胖的。你肥胖或是过重，一定要看一下我们之前的影片，赶快瘦下来。再来是女性，女性有可能会比较焦虑，所以可能会有一些长新冠的现象。那除此之外还有什么？还有这些抽烟的人，还有气喘的。高医师有一个病人，他就是气喘，长新冠之后本来都好好的，现在就开始觉得有点咳嗽、有点喘的现象。那你会问我说，那我要怎么预防长新冠？很简单，就是不要得到新冠。怎么样不离婚？很简单，不要结婚嘛。那有些研究认为说，打疫苗可能会有一些帮助。打疫苗基本上可以下降15%得到长新冠的机会，但是有些研究又觉得还好，所以这个提供给大家参考。我们还是可以打疫苗。那长新冠会不会传染？同事得到长新冠，我们还是可以去关心他基本这长新冠真的是藏起来，它并不会传染给你。但是多久会好？现在也没有人知道所以如果你知道的话，记得在底下留言告诉我们。那最后高医师要推荐大家3个很好用的这个方子，可以来缓解长新冠。首先是长新冠常见的这个脑雾以及疲倦。那我们就可以按压我们头部的穴道，头部有很多穴道，就包含这个
百会穴。我们把我们的2只手中指放在这个耳尖，那我们往中间按，这里就有一个百会穴。那我们平常可以这样轻敲，所以下次你敲别人的头的时候，我不是在欺负你，我在帮你敲百会穴。那我们可以怎么样吃？那我们推荐一个食疗叫做黄芪天麻鲈鱼汤。用9克的黄芪，9克的天麻，我们用600 CT 的水先大火煮5分钟，之后小火慢慢煮，大概煮个30-40分钟。这个黄芪可以修复血脑障壁。血脑障壁是什么？就是我们的大脑跟血液当中有一个很像屏障的东西，黄芪就可以修复它。那天麻是怎么样？天麻在动物实验里面，它可以穿过这个血脑障壁，所以把这些有效的药它可以带到这个大脑当中。那鲈鱼它则是有这个 Omega 3，其中就包含有 EPA 跟 DHA， 这都对我们的神经的修复是有所帮助的。那第二个则是，如果我们有咳嗽的现象，大家可以使用这个清代名医张锡存他所留下来一个方叫做黄芪膏。那它的组成就是黄芪、4钱、白茅根4钱、石膏4钱，可以先一样用刚刚说的方式大火来煮沸。那煮了2-3次之后呢，我们就可以加上一些山药3钱以及甘草2钱。那煮完之后，我们最后要加上一些蜂蜜那因为蜂蜜对咳嗽其实是蛮有缓解。不过你要注意，如果你胃食道逆流，或者是你很容易拉肚子，或者是你有血糖的问题尽量就不要一下吃太多蜂蜜。那最后，如果是关节痛的人我很推荐你可以吃一点姜黄在一个随机对照试验这是很严谨不是很随性。这个研究里面就认为说，如果给他们吃姜黄，给他一天吃大概1050 mg 的姜黄，那搭配5 mg 的黑胡椒，可以改善他这个 COVID-19 的症状那不过关节的部分是没有特别的研究这2个食物对我们的循环都有帮助。以上是我们今天的高医师说，如果你喜欢我们今天影片，请你一定要在底下按赞、订阅、分享，并留言告诉我们，你觉得这些你身边得新冠的人，他们最常有的后遗症是什么呢？高医师说，我们下次见，拜拜。